天呢，教大家听声变故障，赶紧点赞加收藏，秒变老司机。只要出现滋啦啦这个声音，都是咱们起重机该保养了，只需要把那起重机的甩轮上打点油，这个问题马上就可以解决了。咱们车着的这个叽扭叽扭的声音哈，你就找普通的水，你只要往这皮带上，你看一浇，声音立马就没了。当然这个呢，只能是临时应急一下。实际上是你照你轮坏了，你将来该换。启动之后，啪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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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声音，响个几秒钟就不响了，大概率是你亏机油了，造成气门响了。这个情况你只要把机油补上，它自然声音就不响喽。冬天呀，开车走的时候，车里出现嘎吱嘎吱的声音，大概率是咱们的胶套发出的声音。春暖花开了，它自然就不响了。但你实在要觉得烦呢，你就把胶套上抹点润滑脂，抹完之后，这个声音自然就没了。如果咱们车呀走在不平的路上的时候，这底盘明显出现当当当的金属的撞击声，就是排管吊耳松了或者吊耳开裂了，换个排管吊耳，自然问题就解决了，10块8块。要是你踩刹车的时候发出叮那种声音，大概率是咱们刹车片材质太硬了，拆下来拿砂纸磨一下也可以，或者你猛踩一下急刹车，把那个硬点磨下去，它就不响了。不差钱的，你可以再换一副更好的刹车片。你走不平道的时候，车里这就是这个离拉杆坏了。第一个是离拉杆，再一个平管胶套，可不要傻傻去换减震器了，换个小拉杆就可以了，很便宜，几十块钱。方向打死的时候，车里边出现嘎嘣嘎嘣嘎嘣滚步的声音，大概率是咱们的外承油坏了。你去4S店修，都让你换这个半轴总成，便宜的也在7、8的，贵的好几千。切记啊，这东西是可以单独更换的，只需要换外边这个就可以了，成本100-200块钱。你往右打死的时候响，那就是左边坏了；往左打死响，那就是右边坏了啊，不用两边都一块换。如果咱们这个车呀是带这种液压助力的车，你的打方向特别打快打死的时候，车里边出现的声音，大概率是你的助力油亏油了，你过来补这个油，这个声音就可以消失了。如果你车启动后静止没有声音，走起来之后呢，听到有规律的啪啦一声啪啦一声，这个时候你要重点来检查你的轮胎这个花纹里边啊有没有加进去石子啊，或者什么其他的异物，咱们撬出来，这个声音就没有了。如果咱们车开起来之后呢，车里明显听到噪音，就跟飞机过的噪音是嗡的声音，那就一定是咱们轮上这个轴承坏了，换一个轴承，问题就解决了。如果呀，你突然发现车里边噪音变大了，是这种噗噗噗噗噗的声音，那你一定要检查这个排管的接口的地方啊，它是不是这个垫儿或者排管螺丝固定螺丝松了，换个垫儿，装个垫子就可以了，10块20块的事儿。如果说梆梆梆梆梆梆声音特别大，那就是后边消音包，但年头长这车都容易腐蚀，那个消音包好几百块钱。如果在夏天呢，咱们一开咱们的制冷空调，车里边有明显的共振的声音，的声音，这个时候一定要来检查你那个电子扇的风圈松动，风扇叶是不是有松动？如果扇叶哪烂了，那就得换一个了，100块钱的事儿。